这里，摄影师没发现吧？按理说就没有。哎，大舅，飞冯跟建俊同时在追阿甲，你知道吗？哦，飞冯去健身，建俊也去健身。飞冯坐阿甲右边，建俊又故意搬到阿甲左边哦。哦，但我看阿甲和建俊有戏，昨晚在电影院看到他们牵着手出来的。公司关系最好的还是大明跟肥恩，他们前女友不是同一个人。好个屁！前2天肥恩不是不舒服，用热水来冲剂吗？当时公司停水停电，大明就拿肥恩的水壶说要去隔壁公司打点热水，最后他没去，他拿着肥恩的水壶进厕所啦。那肥恩最后不是喝上冲剂了吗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水主管，还让他们说啊？阿嘴主管怎么样？等一下，人挺好的，就是嘴大了点，守不住秘密。但最近想接近我，晚上一过12点就找我聊天，说老板的秘密啊。他知道老板什么？干我！老板，别急，慢慢来。上次应酬，老板喝醉了，嘴主管送老板回去，老板非让他搭小拉出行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小拉出行一口价不加价，堵车都不加价，还越远越便宜。网友都说他是打车界的 PDD， 这下你该懂了吧？我知道小拉出行便宜，但这跟老板的秘密有什么关系啊？这么大的老板打这么便宜的车，你不觉得有问题吗？结果老板在车上酒后吐真言，说公司快要破产了，自己的车也卖了。待会儿出去，我跟你先搬点东西再说。好，张嘴。哦，怎么都搬空了？是你走了的风声吗？没有啊。哦，可能是嘴主管走了。他这把嘴真的是藏不了一点秘密的。那你猜为什么叫他大嘴？